Hello，大家好，今天呢，我想跟大家继续来聊一聊这个推荐系统的算法。可以说，协同过滤就是这个时期的主导，甚至可以说，协同过滤是整个推荐系统影响最大、应用最广的模型。在2010年以前呢，推荐系统它就等于协同过滤。其中呢，这个协同过滤又可以分为说，就是基于内存的协同过滤和基于模型的协同过滤。而基于模型的协同过滤里面呢，最典型的就是这个矩阵分解。然后这里从上到下呢，模型就变得越来越复杂。就是一开始我还说的比较详细，还给出了很多的例子。到了某个时刻起呢，到模型开始变得复杂的时候，我就说了句哦，这个就是纯数学，因为它的确到了这个时候它不太好聊，比较枯燥。直到后来呢，有人给我留言问我能不能就是详细的讲一下这个矩阵分解。那我想这个也是有始有终嘛，我就再出一期续集，就是来聊一聊这个数学以及这个数学带来的一股神秘的力量，就是 embedding。那么提起矩阵分解呢，我们先从矩阵来说起。矩阵呢就比较好理解了。在推荐系统当中呢，矩阵它长这样，就是你可以看到它的纵轴就是用户，横轴就是这个 item， 就是你要推荐的物品。我们继续用这个影视行业来举例子，那么这里我们要推荐的呢，就是各种电影啊、电视剧啊、综艺节目之类的。然后这个矩阵里面的数值呢，就代表了说你有多喜欢这个影视剧。它可以是一个显示的反馈，就是观众明确的告诉你他喜不喜欢，比如说他可以给这个矩阵打分，或者说给他们点赞。它呢也可以是一个影视的反馈，就是观众没有提供反馈，但是我们可以从观众的一个互动、一个行为当中推测说他喜不喜欢。比如说他看没看这个视频，他是点击进去之后看了10秒立刻退出，还是说他耐心的去看完了整个的视频，然后一直到了那个片尾字幕的时候才离开。这个例子里面呢，我们采取一个影视的反馈，就是用户他看没看视频，看了就是1，没看就是空白，也就是我们最终要预测的这个目标。比如说这里的用户1现在还没有看这个百鸟朝凤和色戒，那他将来会看吗？我要不要把百鸟朝凤推荐给他呢？我要不要推荐这个电影，就取决于这个空白的单元格里面这个最后计算出来的数值是什么。那么问题来了，这个矩阵里面的空白值你怎么计算呢？答案就是通过一个用户矩阵和一个商品矩阵。这两个矩阵是怎么来的呢？我们先放一放，一会儿再说。先假设说你已经得到了这两个矩阵。先说这个商品矩阵，假设我们有2个维度，一个维度呢就是说这个影视剧它是一个大众商业片还是一个小众艺术片。那我们来看一看这5部影视剧，大概说这个百鸟朝凤应该说是一个最小众最文艺的，而爸爸去哪儿我不知道它算不算大众，但是如果我说它是最不文艺，它最没有艺术性，它最追求一个纯粹的商业价值，这个不过分吧。那么这里呢，我就得到一张表，就是这个百鸟朝凤它的艺术性是最高的，我给它打0.8，而爸爸去哪儿呢，艺术性比较低，我就给它0.1。这里呢，可能又会有人不满了，说你凭什么说这个百鸟朝凤是0.8？我觉得它没有那么神啊，就0.6而已啊。所以这里呢，你会发现说它这个打分其实非常主观，不同的人呢会有不同的看法。所以这个打分到底怎么来的呢？我们也先放一放。除了这个艺术性以外呢，另一个维度呢，我们来看它说它是不是一个合家欢的节目，就是适不适合和家里的小朋友一起看。比如说这个哪吒，它就非常适合一家人一起看，那我就给它打0.8。而这个色戒呢，就恰恰相反，所以这里呢，我就给它0.1。这里呢，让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用户矩阵，同样是2个维度，就是这个艺术性和合家欢指数。假设我是用户1，我就特别没有艺术细胞，我就更加喜欢看那种轻松无脑，然后合家欢的。这里呢，就可以看到我的艺术性是0.3，然后合家欢呢就是0.7。而我的用户2呢，就比较喜欢这个文艺小众的，所以艺术性是0.7，合家欢是0.3。同样的，我也有用户3和用户4的这个喜好，但是怎么拿到这个数据，就这个用户的喜好呢？它又是一个大问题。难道我要挨个的去问所有的用户吗？这个问题呢，我们也先放一放，先假设就是说你得到了这个矩阵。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拿到了2个矩阵。那现在我们怎么样把它拼到一起来得到一个说这个用户对每个商品的偏好呢？这里呢，我们就要开始说数学了，就是一个矩阵的加减乘除。那么这2个矩阵相乘的结果呢，就是一个新的矩阵。这个例子当中呢，我们会得到一个4行乘以5列的一个矩阵。然后这个矩阵里的这个数值怎么计算呢？是通过这个公式，但是说的可能太虚了，让我们来看一个例子。比如说我们的新矩阵第1行第1列，就是这个用户矩阵的第1行跟这个商品矩阵的第1列的对应元素乘积之和，就是0.3乘以0.7加上一个0.7乘以0.8，最后的结果呢就等于0.77。然后我们再用同样的方法，就是把整个表都计算一遍。然后这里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结果。用用户3来举例吧，就是说用户3它既要艺术性又要合家欢，那么符合这2个条件的呢，其实只有哪吒。所以这里呢，你可以看到说哪吒的得分最高1.05，它是不是比较符合逻辑？所以从这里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说，一旦你有了这个用户矩阵和这个商品矩阵，你就可以计算出每个用户对每个商品的一个偏好，从而呢进行一个推荐。当然，这个推荐的时候呢，一般还有一步，就是把这个已经看过的电视剧统统给剔除掉，只推荐那些还没有看过的影视剧。比如说这里的用户2，那么剩下的影视剧里面得分最高的呢就是哪吒。当然，这里我们假设只有5部影视剧可以供选择，在哪吒、爸爸去哪儿和脱口秀大会这3个里面，可能真的只有哪吒更符合用户2的一个偏好。但比如说我们再多几个选项，比如说闪光少女，那我估计这个闪光少女的得分可能就会比较高。到了这一步呢，是不是一切看似比较完美？那你会发现它可能还是经不起推敲。比如说这里我们看用户1，他追求一个合家欢，对艺术性的要求没有那么高，比较符合条件的呢就是爸爸去哪儿。你也可以看到，就是爸爸去哪儿的得分很高，0.66，但它还不是最高的。而这个脱口
秀大会，就是这个看过的节目怎么得分这么低？你的推荐系统是不是稍微有点问题呢？这个时候呢，让我们尝试另一个用户矩阵和商品矩阵，就是我们再加一个维度，就是看它是不是综艺。如果是综艺的话呢，就是1，否则的话呢就是这个0。而这个《爸爸去哪儿》呢，它算是一个综艺的衍生，我就给它打个0.8吧。就是我们再加了一个维度之后呢，再重新计算一下。那么现在你可以看到，就是对于用户1而言，这个《爸爸去哪儿》的得分就是0.3乘以0.7，加上0.7乘以0.8，再加上一个0.8乘以0.8，所以这个得分呢就瞬间飙升到了1.3。也就是说，用户1他最有可能看的影视剧就是说《爸爸去哪儿》，而且从倾向性来看，就是这个综艺加上合家欢，就不需要太艺术性，这个好像也完美的符合了用户1的一个品味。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会不会就是觉得说这一组新的矩阵，就是这个3维，好像比之前那一组就是2维的矩阵要好一些？那么问题来了，这个矩阵的维度我应该怎么选？我要不要加一个维度来说你是不是动作片？要不要加一个维度来说你是不是做那个惊悚片？你的导演是谁？你的制作是谁？你这个是 A 级的还是 S 级的？有了维度以后呢，我们又要想说这里面的数值应该怎么得到呢？比如说这个用户矩阵，我难道要一个一个的去问用户吗？说，哎，你喜不喜欢这个？你的喜欢是0.6呢，还是0.7呢？再说说这个商品矩阵，难道我要一个个的来给这个影视剧打分吗？我凭什么说这个艺术性是0.6而不是0.65呢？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不管对用户还是对商品而言，这个一个个打分都是一件不现实的事情。尤其是对于这个商品而言，它哪怕在数据库里面，它有很多的这个内容元数据，就是 content metadata， 它大概率呢是不会精细到说你会有0.1、0.2的打分，它就是非常简单的0或者1。你是商业片还是艺术片？你是综艺还是电影还是电视剧？就是它的答案呢都是是或者否。就是这种简单粗暴的一刀切的话呢，很有可能在数据库里面，就是这个百鸟朝凤是艺术片，而这个哪吒、爸爸去哪儿和色戒他们都是商业片。就是色戒、哪吒和爸爸去哪儿在艺术还是商业的这个维度上，他们得分通通都是0。你会不会也觉得有点不合理？好像有的电影是不是受到了一点委屈？到了现在呢，我们就有了一串长长的问题。但好在这所有的问题呢都可以同时被解决，而这个问题的答案呢就是矩阵分解。意思呢就是我给你一个这个大大的用户和商品的矩阵，你给我拆分成2个小矩阵，一个用户矩阵，一个商品矩阵。那你知道这个答案肯定不是唯一的，比如说12，我可以拆分成3乘4，可以拆分成这个2乘6，也可以拆分成1乘以12，哪一个答案更好呢？很简单，就是当你得到了2个小矩阵之后呢，你把这2个小矩阵相乘，得到的这个新的这个大矩阵呢，它要尽可能的接近原来的那个矩阵。什么叫尽可能的接近呢？假设这个是你原始矩阵，当然这里为了简化，我就做了一个2乘2的矩阵，就不再是之前那个4行5列的矩阵了。而这里你得出了2个小矩阵相乘之后呢，假设你得到这个结果，那么它们之间的差距是什么呢？你把2个矩阵相减，然后你取一个平方，你再把这个平方相加，最后你得到一个数字就是0.78。这个0.78呢，就是这2个矩阵的一个差距的一个量化体现。假设这里呢，我得到另外一组答案，就是另外一组矩阵，你用同样的方法来计算，最后得到一个结果0.1。那么很明显，就是这第2组的这个矩阵呢是更加接近的原始矩阵的，因此就是第2组这个分解它就是一个更好的答案。也就是说，这个 square error 它要越小越好。那么到了这里呢，你就会发现这其实就是一个 least square 的数学问题，就是说我给你一个矩阵，你去找到2个矩阵，然后把下面这个数学公式最小化。那么我们要怎么样把一个矩阵拆成2个矩阵呢？可能很多人想到的第一个答案呢，就是奇异值分解 SVD。这个呢又要多亏当初 Netflix 的那个比赛，因为他们当年的赢家用的就是 SVD 的一个变种，然后和其他的一个模型结合起来。就是假设这个矩阵 A 可以分解成这么的3个矩阵，一个呢是一个正交矩阵 U， 一个呢是一个对角矩阵 sigma 和一个正交矩阵 V。那么我们要怎么样得到这个 U、V 和 sigma 呢？这个呢让我们来看一看。假设我们先来计算说这个 A transpose 乘以 A， 那么呢它就会等于 V 乘以 sigma transpose 再乘以 U transpose 再乘以 U 乘以 sigma 乘以 V transpose。等等，你发现没有？就是中间这个 U transpose U， 它这个结果它就是一个单位矩阵啊，就是这种对角线上都是1，然后其他的全都是0的矩阵，这个就跟数学里面乘以1是一样的，所以这个它就抵消掉了，你就只剩下一个 V 乘以 sigma transpose 再乘以一个 sigma 乘以 V transpose。同样的，我们也可以来计算这个 A 乘以 A transpose， 然后中间的这个 V transpose V 它又被抵消掉了，最后呢它就只剩下一个 U sigma 乘以一个 sigma transpose 和 U transpose。那这个时候呢，你就会发现，如果我给你一个大矩阵 A， 你就可以直接计算出 A 乘以 A transpose 和 A transpose 乘以 A， 因为这个是矩阵和转置之后的自己相乘，那它得出来的呢就是一个正方形的矩阵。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进一步的去计算出这2个矩阵的一个特征向量和一个特征值，然后呢，你就可以进一步的得到这个 U、V 以及 sigma。那么到了这一步，你的矩阵就被分解了，你就可以进一步的得到这个用户矩阵和这个商品矩阵。听起来是不是特别简单、特别美好？但是这个方法呢，它有一个隐患，就是你发现没有，它会要求你这个矩阵，就是这个 A， 它必须要所有的数值都必须存在在那里，它不能有空白值，否则的话呢，你这个 A transpose A 或者是 A 乘以 A transpose 它就没法计算了。
而很不幸的是，在这个推荐系统当中，就是你得到的这个矩阵 A， 就是这个用户乘以商品的这个大矩阵，它一定是有很多空白值的。那怎么办？所以这里呢，你还必须先做一步，就是把这个空白值都给它填充了。这个时候呢，可能也会有人说了，说那简单嘛，没看过的电数据那就填个0啊。很长一段时间，业界呢就是这么做的。但是我们再来仔细的思索一下，就是这个空白，它是代表说你不知道我会不会去看，我现在还没有看，可是我将来有可能会去看。而你填成0了之后呢，就代表说我去看这个电视剧、这个综艺节目，它的可能性为0。但是这个假设是不是太草率、太大胆了一点呢？于是呢，又有人给它进行各种的 imputation， 就是插补。但是这里的风险它也很大，就是当你的 imputation 它如果是错的话呢，那你整个模型就毁掉了。于是又有人提出了说，我最小化，我能不能就最小化我已知的那一部分，就不要去管那些我不知道的就空白的那一部分呢？可以，这个呢也是现在的一个主流。但是如果你要这么计算的话呢，也就意味着你不可以再使用 SVD 了，你要再找到一种新的算法。什么算法呢？有2种比较主流的，一个呢叫随机梯度下降，就是这个 SGD。这个呢是一个应用比较广泛的一个算法，因为它不光可以处理 least square 的问题，它还可以处理很多其他的不同的问题。但是它的缺点呢，可能就是它计算的会稍微慢一些，就是至少相对于另一种算法来说，它会慢一点点，因为它会把这个 training data 里面的所有组合都给循环一遍。而另一个比较致命的问题呢，就是它其实不太能处理的非常好的处理这个稀疏数据的问题。另一种算法呢，就是交替最小2乘 ALS， 就是你保持 U 不变去计算 V， 然后你再保持 V 不变去计算 U， 然后你再保持 U 不变再去计算 V， 就是这么一直不停的这个循环，直到你找到了一个最优解。它的好处呢，就是跟之前相提的这个 SGD 相比呢，它会计算的更加快一些，而且呢，它也能够更好的处理这个稀疏数据的问题。但它呢也有缺点，就是你从它的名字可以看出来 ，alternating least square， 就是说它只能处理这个 least square 的问题，它没办法处理其他的问题。但是巧了不是吗？我们要处理的就是一个 least square 的问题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 ，ALS 就很合适。这个时候又有人琢磨了，说这个 SVD 就是你把这个空白值通通填成0或者其他的数值，而这个 ALS 就是你把它们通通都丢掉，这个空白值通通丢掉，不要去用它们了。那有没有一个更好的方法呢？就是说我不想完全的把它们当成一个正常的数值一样的使用，但是我也不想完全的就把它们直接给丢掉。于是呢，他们就发明了一个这个算法的改进版，叫做加权交替最小2乘，就是 WAS。怎么加权呢？就是你把那些空白的地方填成0，然后再给它们一个加权，就是说我对这个0的信心它不是很大，模型你又是可以用这个数据，但是给他们一个比较小的权重，你还是重点去考察去学习，就是这一批有数字的这个单元格。所以这个 WAS 呢，它就非常好的结合了前面提到的几种算法的一个优点。这个呢，就是你如何得到用户矩阵和商品矩阵的一个全过程，也是这个 matrix factorization 的几个比较主流的算法。当然还有其他的算法，不过这里我就不说了。到了这一步，我就得到了2个比较小的矩阵，一个呢是 M 行 K 列，一个呢是 K 行 N 列。这个 M 呢就是你的用户数， N 呢就是你的商品数，而这个 K 呢就是你得到的维度。那这个维度代表什么呢？没有人知道，它就是来自于宇宙中的一股神奇的力量，它就特别神奇的捕捉到了你的喜好，比你自己还要了解你自己。而这股神秘力量呢，就被这个机器学习界称之为 latent factor， 或者说 latent feature。翻译过来呢有很多种翻译，比如说隐因子，比如说潜在因素，比如说潜在特征。但是不管怎么说呢，它指的都是同一个东西，就是说你没有办法直接观察到，但它又确确实实的存在，然后它隐藏在人类的行为之下，潜伏在这个数据当中。而我们虽然得到了这个 latent factor 呢，我们却不知道它代表了什么。注意啊，这里我不是说它没有意义，而是说它其实很有可能是有意义的，只是说我们不知道这个意义是什么而已。这也就是为什么我说它是来自于宇宙当中的一股神秘的力量。而这个矩阵呢，或者说得到这个矩阵的过程呢，就是 embedding， 就是嵌入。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给你一堆就是用户观看影视剧的数据，你来计算出说这有多少股神秘的力量。假设这里只有2股神秘力量，就是这个神秘力量1和神秘力量2。然后呢，你再计算出来说每个人每个商品在这个2维空间的位置，然后把它们嵌到他们应该去的那个位置，就是这个过程以及结果，就是 embedding。然后每个用户和商品都会有一个 vector， 就是你在这个神秘力量的这个系统里面的这个坐标轴。比如说用户1的 vector 就是 0.1 0.2， 就是它在这个2维空间里面的这个位置。当然这个2维空间呢只是举例，你在现实生活当中不太可能只有2维空间，一定是一个更高维度的。那么这个 embedding 它有什么好处呢？它的好处非常多，比如说我们之前提到过的，就是你不用再去争论说啊，你为什么用这个维度而不用那个维度呢？或者说为什么你这个维度它的值它是艺术性它是 0.65 而不是 0.7 呢？就是这个数学呢，它可以帮你解决这一切的争端。除此之外呢，它还有一个很大的好处，就是说现在你的商品和用户都在同一个坐标体系里面呢，你就可以很容易的看到，就是观察到说他们隔得近不近。比如说这里，你看这个用户3跟哪吒离得最近，那么当然哪吒已经看过了，那么下一个离得比较近的呢，就是这个脱口秀大会。要推荐的话呢，你就直接推荐一个离得最近的商品就可以了。同样的，反过来，如果说有一个商品你希望给它打折，或者说你希望推送给更多的人的话呢，你也可以就是计算说离这个商品最近的人有哪些。所以说，当你有了 embedding
embedding 之后，不管是要推荐这个影视剧，还是说给一个影视剧来推荐它的目标客户，它都会变得非常简单。但这里呢，你可能也意识到了一点，就是说当你在用这个矩阵分解的时候呢，你就不再需要业务指导了。那么这个呢是优点也是缺点。业务它真的不重要吗？我们真的只靠数学就可以解决这一切吗？有没有一种方法可以把这两者都结合起来呢？答案是有，就是我们之前提到过的 hybrid， 就是这个混合推荐。比如说 YouTube 公布的他们的推荐系统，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 hybrid 的模型，用到了一个深度学习的算法。这里呢，你也可以看到，就是他们多次计算这个 embedding， 然后再把这个 embedding 作为数据输入到深度学习的模型当中。所以可以说，这个 embedding 就是现代推荐系统的一个基础。好了，这个呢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大家喜欢的话，不要忘了一键3连哦。